涂完了特别像媒婆，盘腿往上一坐，演一波。哎呀，老李呀，村头老张家看上你家闺女了，号称叫小丑。小丑，哎呦天哪！我觉得我这个怎么样？铠甲勇士变身了，你的这种。不是天竺少女吗？天竺少女是谁送你来的？我看人家那个买家秀上整这样挺好看，多公主啊！可拉倒！真的，你就配一个那种小裙子，就是礼服裙，然后戴这个，我觉得就挺好看。好，行了，就这样吧。就这样吧，就这样吧。不管大家觉得好不好看，反正我觉得挺好看，就这吧。今天就是答应给大家做的黑黄皮和白皮的对比的一个唇釉试色的一个视频，我是不是有点占你地儿了 ？So sorry， 没事，你过来一点吧。没事，我不怪你，怪只怪造化弄人，一段孽缘。还想怪我呢？想。今天给大家试的是半糖唇釉，就是之前试过他们家那个薄荷那种小支的嘛，还挺好用的。新出的小奶棒，然后包装就还是很少女、很搞怪这种，然后你看这小大眼睛就还挺可爱。小大眼睛。哎，你这小大眼睛真好看。什么小大眼睛？你刚才说的。小大眼睛，我说什么？我不知道。然后就给大家试一下吧，一支一支来吧。这个包装就是长这样子，你看，就这样子的一个包装，还挺别致的。来看一下。嗯，香吗？嗯，还挺好闻的。尝尝。我给大家薄涂试一下。尝尝味儿，尝尝。它这个涂出来就是特别水的那种质地，就是水水的，很轻薄很滑那种感觉，一下就滑成这种雾的感觉。哎，我这个颜色挺好看的，特别显白哈、哦。啊，真是好显白。厚涂看一下，就是那种胡萝卜色的感觉，有没有？很适合那种黑黄皮儿，就带一点点棕调，带一点点橘调这种感觉。我自己涂啊。你自己涂啊。我的天，小心兰花指。哦，你涂还挺好看的。我感觉它是偏焦糖调一点的胡萝卜色，就也还挺适合夏天的，就色调不会显得太重，就还不错。好像三岁小孩偷玩妈妈的口红。那我觉得你涂还挺好看的，就你涂这个颜色也还挺显白的。但我觉得你脸还不是黄黑，你脸是红。串色呗，为什么？没有，我觉得还挺好看的。它这个我看了，它那个代工厂还挺厉害，是上海真辰，就是给雅诗兰黛啊，就很多大牌都做代工的一个厂，就属于大牌同厂，而且他家还挺爱做那种大牌平替色的，还挺划算的。其实现在国货其实做的还真挺好的，对，各个方面的国货都挺不错的。哎呀，整个你挺多懂的，中国理念我支持。好看吗？好看，回头上班的图行吗？你呀、啊。靠着一下小丑，小丑，哎呦天哪！丑啊，你长这样子吗？你把我的小奶棒还给我。你不觉得它叫小奶棒也很可爱吗？哎，行了行了，可以了可以了。哎，你这么涂。下一支颜色是烂番茄2022。这个烂番茄，就是比番茄更烂，看着就做烂番茄色，因为就是太挡住你了，因为比番茄色。不那么容易荧光，这个就更红了点，比刚刚那只。我就给它厚涂它一点，真好看吗？好看，你涂，好看吧？涂挺精细，有点不咋好。你多蘸点，没事。特别像电视里面演的那种媒婆，是不是？我涂完了，特别像媒婆，盘腿往上一坐，演一波。哎呀，老李呀，村头老张家看上你家闺女了。你这还有颗痣，行了。哪个痣？你这有啊？差个小手绢了，你这。哎呀，老张啊，我跟你说，我涂这个颜色真的挺显白的，就很好看，它也不显你的荧光。就涂也挺好看的，女团色原地出道。我上班以后你涂个口红。我觉得我真的超女团的。你说我涂口红上班会不会被开除？男孩子不能涂口红吗？谁说的？三号色我超级期待的是甜树莓，是我最喜欢的那种色系，梅子调的。我真的很适合涂这种颜色，平时涂这种颜色也比较多，偏紫色的那种。对，偏紫色一点，梅子色。那这是薄涂，然后厚涂看一下。我觉得我涂这个颜色真的就很攻，就有点渣女的那种感觉，就是穿那种黑色的衣服啊，然后就是涂这样就很好看，而且很有气场。渣女啊，你就喜欢渣女呗。
塞，别跟我说话了，你走吧。渣女，你咋这样啊？阿宇，我不想，我不渣，我不能。你不渣？我不渣，我不能涂。我正经人。行行行，正经人也可以涂这个。你的啊，别舍不得啊，抠搜的天气。哎呀，好看，涂出来了。哦，是吗？嗯，都涂出来了。你这样是抠的小丑吗？会像 Ruby Woo， 然后厚涂就更有气场一点。这个颜色，这白色好看一点。嗯，我也觉得这个颜色其实还是白皮涂，白皮涂很显白，然后黑黄皮涂可能就有点不太行。我嘴唇这么大吗？嗯，你嘴好大呀。大香肠。大香肠。04是山楂玫瑰色，你看的是那种。比较发红调那种山楂色，但是也有一点点发紫调玫瑰那种感觉，还挺神奇的。上嘴涂一下，嗯，涂真的还挺好看，就很温柔，很日常那种感觉，真的还挺好看，就和我原本的唇色还是有一点点像那种感觉，挺好看，就是还挺日常那种颜色，气质是吧？对，很有气质那种感觉。很淑女，也很百搭，但也很显得气色好，但是它不会是没有气色的玫瑰调，就还是有种山楂那种红红的那种。行了，你涂这个也好看。好看，我觉得行了，我挺满意，送我吧，我明天上班涂，挺好，显得特别红润有光泽，整挺好，给我吧，我带回家，挺好。这是我的脸的1.5倍大。哦，2倍大。然后呢？我脸小。啥意思？就是我脸小。嗯，别白活了，我脸大，行了吧？你找个脸小的去吧，拉倒吧，别拍了，走了。啊，妞吗？有一点点。嗯，就是稍微抿嘴有一点黏的感觉，有点粘，别的都挺完美的。你笑能露出几颗牙？能露这么多？